当策划团队的，当营销副驾驶的，情报官用的，当私人战略顾问的，当高效会议秘书用的，当王牌设计师的，当特效工作室的，当配音大师的，这才是咱们该学的 AI。它不只是一个工具，而是一个超级团队。想知道如何对 AI 下指令，让他们乖乖听话干活吗？关注我，持续分享知识。